燃烧体内金元，可以在短时间内释放出大量真气，产生超乎常人的力量，这就是俗称的法力。更有甚者，可以将金元之力附着于武器之上，使武器的力量大增。寻常人的金元是白色的，修炼法术之人到一定阶段。 体内精元就会逐渐变成蓝色，而修炼者随着精元之力的增强，体内法术的力量也会成倍的增长。但是，并不是所有人，都可以成功修炼精元之力，这要看天赋。嘿，我肯定是天赋异禀。接着，哎，用这个试试。我就用这个呀，气沉丹田。 感受体内精元所在，最后将精元之力化为真气释放出来。无继续。 我再试一次，大老爷，嗯、哎，你觉得他行吗？啊、我觉得还行吧。哎呀，大老爷，我累了，要休眠一会儿呢 还说教我，这不休息呢吗？都练什么真气啊？练得我屁都快放不出来了。哎，三，去哪儿？你怎么过来的？心法修炼需要沉心静气才能厚积薄发，就你这性子怎么洗成？别在那说风凉话，说着容易做着难。就我在这练，你们在那儿休息，而且就一天，怎么练啊？ 心法修炼跟时间长短根本没有关系，我看就是大老爷看错你了，看错你了。我练不练得成跟你有关系吗？只要赤珠在你体内一天，就跟我脱不了关系。明天你若是赢了，一没助你取珠；你若是输了，无论我用什么方法，我都要拿到赤珠。小爷一定赢，明天你看着吧。等我赢了，把珠子取出来，离我远一点。 引字心法的要诀，在于神随气转，念心念合一。心念合一。